一踢得死。快上啊！上！快点，人家从后面包过来了。快！来！冲啊！动啊！我们乱，别想要死。一力超软。吃龙哦。吃龙没有钱啊，吃八龙啊。吃完小龙吃八龙啊。吃小龙很好吃。因为我差200多块，输得很想输。Jungle 杀死盖。人家去偷抢他的，也怪了。很着急。八龙啊。扛得住吗？我没侦探。不用撑吧，2个重击。不要八龙啊！他们全部都在。就1000多血不见了。不要八龙啊！不要吗？没差啊，他们不会来打。他们又没插眼。确定吗？没有，跟眼都没有。都被压在家里了，怎么会有插眼？好吧，你都这么说，你扛得住吗？我看啊，我来扛啊！来，我师姐快死了。我还偷袭，你要死哦！被发现了。八龙为什么会打后面？原本就会让对方会的。八龙什么时候开外挂偷打屁股啊？靠腰我也死了，白痴哦！不要！智障，这个超小啊！等一下，为什么砖头没来？大家跟我怎样做？给你分哦！啊，你刚直接走过来就好了。刚差一点点血，你知道吗？妈的！刚就完全就差几滴耶！就人跑掉啊！你在那边做什么啦？抽啊我重击嘞，还不来重击哦，真是哦。他们少了300块。还不是你害的，你干嘛不过来？刚血就只剩几滴而已，你好意思？对嘛？就算我们的 buff 也有那个嘛，是不是？有钱啊！拉红。我们300块没了，都你的。再少一次就好了。就这样，你赶快过来哦。没有，还快点啊！他们完全放弃插眼。他们硬要拍下场，看到吗？我们硬要吃八龙啊，白痴哦！好肥。好，吃掉了。然后弄麦子。干什么？到了，可以点他。点不到啦。点不到就带兵推塔喽。就吸一下血是会死，是不是？你不会死，我会死的。哎呀！打得快！想干嘛？我想飞进去，你知道吗？不要闹，全部都在那边，你飞个屁啊！我想冲进去打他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是个智障的节奏。我吸不回来。哦，下路2卡被。什么个屁啊！都是空的。下路被跳2卡。这里是空的。看这怎么回事？很明显。从他下面杀他啊！应该你们走到他们应该已经飞回家了。我觉得。没有呢，他是智障，还报自己的位置。杀！杀全家！好。砍他老木！谢谢。开什么玩笑？好惨！我到底来干什么的啊？你在搞小兵啊！小兵听说已经快被吃完了。真气死！
怎样？咳嗽比赛哦。是感冒啊！靠，每个都在咳。是感冒啊！靠。老 K， 你看看你，都是你到处传染。对啦，我是病原体啦，我同学都被我传染的啦。我是被智障大人传染。看，我等一下一定要把那个巴龙夸抓 K 的那个剪成精华。妈的，今日最智障，夸抓 K 哦。高超 K 哦。看超好呗。不准跑，你跑屁跑！带兵啊，带兵开塔。虽然马尔哈哈。什么鬼的笑声啊！来，随便抓。救你！我救你！我救你！可是我死了。A 塔，我在 A， 边有 A 塔，我 A 跳。变了。我去吸个血，你们加油！我吸爆了，我超头。啊！感觉低能游戏耶。我打输也过哎，妈的！低能游戏啊，有一堆低能在玩啊。跟我这么觉得，一堆低能在玩低能游戏，还被夸抓 kill 的低能，连电脑连野怪都打不过，真是受不了哎。对啊，不能，这不行是不是？妈的！啊！我吃了大颗掉。超小啊，白痴啊！香狗，你的香狗嘞？我们每次都没有装狗啊，装狗每次都帮。香狗单机的哦，那香狗真的错啊！被送。这香狗哦，还不闪他？靠着他们吃会掉人才去啊！吃快点，我来了，我有重击，快点，我们吃快点。老 K 到现在没出攻速，妈的！我没出攻速啊，怎样？爽！我没有重击，他没有。还没人来啊？有啊，我不是人哦。我都快死了才来，真是哦。我没有，骗你。哇，好强啊！那种我都拖上去了，前面抢头，真的是。有啊，我有攻速啊，我有一双鞋子。鞋子是要干什么？能吃哦。可以跑步啊。他在后面哦。哦，有人要死喽！哦，那我去看水晶好了。不管兵，直接开水晶。哎，这局生气了啦！这局收头啦。阿红够。啊！要死了！不要死了！三条，好，我一条了，来，快！那个零星这都是攻击中。来面，操死他！废物！扎爆，杀人全家，脚扎掌。我们中国坏掉了。我那么细啊！我被戏，我是不死之身。我操！没戏啊！呀！啊？什么姿势？啊？How do you say? Can you speak Chinese? OK. 可以讲个英文吗？可以讲个中文？怎么说？我怎么刚没听到？老 K 点红啊！我以为他自己吃嘛。妈的，之前就有人说，哎，之前有人打，来，中路两只有没有人来？打靠背，等一下，我忘记我刚刚讲什么了。哦，我刚刚说之前我打中路，然后就有人装狗，然后就有人说，那个蓝给中路吃啊，然后他就很靠北的玩卡特莲娜，然后把那个蓝吃掉，然后跟我说啊，给他吃没屁用呐，然后就把
就卡特就把那个蓝吃掉了，那个人一定是李生宏吧？就是他，是谁？就是李生宏。等我，哎，这边软的不抓，有没有帮助超出陈老师？哦，我终于杀人了。挑八龙，挑八龙。真的哦，那我们走了。可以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发龙，把他骂哈哈单挑没？单挑啊，超熟啦！没吸血装的挑屁呀！来！哦，你好会开大绝哦！还跑，被中了。哦，有人死了。但是有猜疑，我问他换一下吗？哎呦，杀一只了，我玩什么？不给他们1次，这样大指甲。我要变胖子喽！你不是一直都是？被小短头呀！老天等我，我来了。好哦， OK， 有人了，你在干嘛？我有看到啦哟！不要怕好不好？真是哦，我又在看了看，看，人呢？哎，中招都还有啊，那么紧张。跟过去啊，跟过去，来。干！没人敢来。你吃什么？吃屁吃啊！干！我要挂网了，我告诉你，干！哎，有没有人要来啊？这样啊！妈的，我要挂网，我告诉你。要会死吗？啊！我累死了，对是，我累死了。点塔，点水晶。我点水现在就不点，3下补一次。卡住了。啊，小兵，这么补。抓谁？点塔，抓塔。这是第一种游戏耶！哎，我现在还没有出我好累个，我超级累个的。全部卡住了。怎么这么卡啊？我真的觉得应该是 low 的问题。不会啊，顺的。我说我超卡。会超卡。不是，我真的卡住了。哎，五龙，快点！转下路，把下路推掉。反第5只龙吃了，快！最后1只龙，快点！哦，这里捡不到龙哦，凯特琳手不是很长。干，我要助攻了，没有助攻。啊，奇怪，为什么从这里点不到？凯特琳手不是很长吗？手不够长啊！干，短死了。左边哪应该是炮鸟。来！哎，我有没有断线了？没有断线啊。没有断线，只过来。我回不去。不行。老陪我回不去了。卖灯来。好累大学时间刚好过了，干，害我没东西飞。
妈，看看，妈，他来了！妈的啥？妈，渣渣，哎，我看要出什么？不是啊，不是被他拿到，是真的那个啊！我画面他妈超级卡，超级那个我也是。卡到一个炸点。哦，干你他妈不要过来哦！死理性，怎样打架？来啊来啊！他，妈的嚣张，嚣张哎，嚣张，嚣张，加赛啦，嚣张！呵呵，大哥别过来。对，李欣怎么没死啊？干，那是我打。好哦，那个超卡，超级卡，你看画面整个大卡。人钝掉了。看我决定要切成全凝模式，先点个回程好了。先去谁跟你？我回不去耶。好大好大，好慢慢好慢慢。哦。13768是人多少？不对。嗯。每次马尔哈哈都留大绝打我，很讨厌。再少一次啊。你们打赢了吗？好像更卡哎。还没，我还连不回去。超卡的。不知道为何我的刃已经吃到73%了。看他这样要打我，智障！他是不知道我是吸血鬼吗？我吸这个回了。哎，大哥，我来救你！大哥，我来救你！这个吸，这个吸。哇！哦吼！哦吼！干！干！好啊！干屁呀！我也要。哎！没有够击到，开始。老给我回去，你们加油！我赢了，我们赢了。好卡哦，烦死了！烂游戏。我机体竟然吃到了83%。烂游戏。卡死。烂游戏。卡到一个炸掉。会是。我只剩下打 AR 的功能。烂游戏。AR 会更卡吧？我是的，我是那个玩玩我 AR 反正还好。好哦，检举都检举。明明就没有红字。等一下。哦。我检举专狗恶意送头。Jungle 是拒绝与队伍沟通吧？妈的，害我们被夸抓 key 哦 ，fuck you！ 太贱了，太贱了！他来了，可就骗他哦。才不会嘞！刚刚我打到真的只剩一点点血哦。就是因为你没攻速哦。无尽出也出个攻速。哈屁哈！还少谁？老 K 嘞？
你怎么不进来？看我现在画面才跑出来啊！你想我怎么样？